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到了哈萨克斯坦曾经的首都阿拉木图。阿拉木图的地铁是前苏联设计的基础设施，它虽然只有一条线11个站点，但这些站点已经展示了哈萨克人的丝路文化、航天梦想、民族史诗和现代生活。地铁始建于1988年，因苏联解体停止多年，2011年才正式通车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里的地铁线都是深埋，当年设计时显然是按防空洞标准修建的。现在我们来到的站点是丝绸之路站。丝绸之路站的设计处处藏着游牧民族的智慧。你们看头顶的群顶，模仿了哈萨克族毡房的圆形天窗结构，似乎在向行走在外的路人施加着回家的魔力。这幅圆形抽象壁画是哈萨克文化的核心符号，蓝金两色勾勒出古丝路商队穿越沙漠的轮廓，边缘的几何纹样显示出典型的伊斯兰美学，墙面还镶嵌着细小的绿松石颗粒，在灯光下泛着温润的光。立柱上重复的香奈克图案代表着家庭与传承。出站就是潘菲洛夫公园和绿巴扎，地下的丝路记忆和地上的市井烟火由此连在了一起，把文明印记刻在日常通行的地方。这就是前苏联时期公共艺术的精髓，也是值得我们地铁设计同行借鉴的地方。现在我们来到了阿拜站，这座地铁车站是为了纪念哈萨克伟大的诗人阿拜库南巴伊夫，青铜浮雕记录了阿拜的生平。阿拜不仅是诗人，更是启蒙思想家。大理寺的墙上刻着他的名言：理智是人的灯塔。你们看，阿拜的长袍纹理，牧民手中的冬不拉雕刻得栩栩如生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巴克努埃站，这座车站以巴克努埃航天发射场命名，整体是蓝白配色，像极了太空中的地球和云层。LED屏幕循环播放着太空影像，有国际空间站的工作场景，还有巴克努埃发射场的历史画面。1957年，第一颗人造卫星就是从那里升空，设计师以这种方式对那段辉煌历史致敬。我们现在来到了阿维佐夫剧院站，这座车站紧挨着同名剧院，艺术气息从地上延伸到地下。镜头的壁画描绘了哈萨克传统婚礼的盛况，色彩浓艳却不张扬，人物的服饰花纹甚至比剧院的戏服还要精致。这些图形浮雕一共12块，按时间顺序讲述了哈萨克人的一生，从婴儿出生、童年嬉戏到成年巡猎、晚年祈福，人生苦短，但在这里似乎获得了永恒。现在我们来到了阿拉套站，这座车站把阿拉套沙漠搬进了地下，墙面用天然花岗岩铺就，特意保留了岩石的原始纹理，有的地方还能看见贝壳化石，那是远古海洋的痕迹。扶梯旁的壁画是点睛之笔，按四季顺序描绘阿拉套山的景色：春天的野花，夏天的云山，秋天的金黄，冬天的积雪，一步一景，像是在时空中穿行。萨列埃坎站是很多人心中的最美站点，以萨列埃坎草原命名，处处是游牧文化的记忆。头顶的吊灯由3个同心圆组成，仿佛草原上的落日，光线透过镂空花纹洒在地上，像蒙古包的光影。这些动物浮雕是花岗岩材质，内饰了灯带，有人经过就会亮起。白马昂首嘶鸣，雄鹰展翅欲飞，还有羚羊低头饮水，草原上的森林再次重现。这幅白马壁画是艺术家耗时半年完成的。白马在哈萨克文化中象征着勇气与自由，壁画的背景是渐变的蓝天，与草原意象完全吻合。莫斯科站的主体是红色花岗岩立柱，搭配白色大理石群顶，让人想起莫斯科的克里姆林宫。立柱上的花纹是简化的缠枝链图案，融合了东斯拉夫与中亚的装饰风格。地面是红白相间的方格瓷砖。有人说建筑是一本书可阅读，其实建筑也是历史，虽然无声，但也能回忆半个多世纪前的故事。包伊尔站莫哈苏雷站是为了纪念二战英雄包伊尔莫哈苏雷，他是哈萨克斯坦的民族骄傲。整体设计简洁肃穆，黑色大理石墙面刻着他的名言：
勇气不是没有恐惧，而是战胜恐惧。金色字体在灯光下格外醒目。穆罕苏雷在斯大林格勒战役中立下了功勋，他的事迹在哈萨克斯坦家喻户晓。而马雷展得名于阿拉木图苹果之城的旧称，主题是生命与繁荣。镜头的马赛克壁画绘附了挂满果实的苹果树，叶子用绿色玻璃镶嵌，果实是红色的陶瓷片。这种马赛克工艺源自拜占庭时期，它在前苏联时期的公共建筑中广泛使用。你看叶片的脉络是用细小的玻璃条拼出来的，每一片都不一样。这里是我们今天的最后一站萨兰站，这座站以萨兰湖命名，墙面用彩虹色的涂料绘制出波纹图案，象征湖水在阳光下的光影变化。墙面从淡蓝到淡紫再到粉橙，彩色过渡的非常自然，没有声音的边界。从庄严的历史到明快的自然，我们10个站走下来，感觉像是读了一本阿拉木图的文化和艺术史书。阿拉木图的地铁站点没有商业广告，只有艺术与历史。站台很深，信号不好，刚好能让人放下手机，专注于眼前的美。一座艺术的魅力往往藏在细节里，这些地铁站就是阿拉木图最动人的细节。今天我们的白云说睡节目就到此结束，让我们下个星期五再见。